在外面失手放大招了，先把自己放进冰箱，等下一天没人煮汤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面具侠。最近好像迎来了广告歌的风潮，一首接一首的广告歌爆红，为广告商带来了超高的曝光率。那么到底都有哪些歌呢？就让我们一起来听听吧。拉长耳朵，提高警觉，神经细胞全面戒备，你的电话绝不漏接。Ria Ria Ria 的和谐力，快到往外或是往内，月底再考虑通话费，体温仪燃烧。SSE 十多年前的歌《令令令》没想到再度火了，而这个本来就相当的可爱，再加上小姐姐甜美的歌声，简直绝了。而更让人意想不到的是，这首竟然也是一首广告歌，是中国移动动感地带三大品牌主题曲之一，描写了年轻人用手机谈恋爱的写照，词曲搞怪又可爱。而有一位大马人更是用五种语言来翻唱这首歌，就让我们一起来听听吧。多语言翻唱 Ring Ring Ring。拉长耳朵，提高警觉，神经细胞全面戒备。来娃娃，看他大字地图 ，ring ring ring， 在风波的 ring， 慢慢细细感受，往左左你卡住，我呀喊他，和他分开，等解得了 ，say no for that big other eyes， yeah。你爱我，我爱你，蜜雪冰城甜蜜蜜。你爱我，我爱你，蜜雪冰城甜蜜蜜。这是一首最近非常火的茶饮品牌蜜雪冰城主题曲，凭借着搞怪的画风和节奏感强的旋律，在多个平台都冲上了热搜，播放也超过了50亿。这主要也是多亏了部分商店的活动，只要唱这首蜜雪冰城就可获得免单。但不少网友却误以为蜜雪冰城的全部分店都有这个活动，这也让网友们造就了不少的社死现场，隔着屏幕都感觉到尴尬。蜜雪冰城，大家好，我是云中君，让我给大家唱首歌。你爱我，我爱你，蜜雪冰城甜蜜蜜。你爱我，我爱你，蜜雪冰城甜蜜蜜。你爱我呀，我爱你。你爱我，我爱你，蜜雪冰城甜蜜蜜。这是不是所谓的我不尴尬，尴尬的就是别人呢？你不存在，牛奶西亚蜜雪冰城讲的，你俩是接人的。蜜雪冰城甜蜜蜜，蜜雪冰城甜蜜蜜。可以了，可以了，可以了，太简单了，给你做两个冰淇淋，宝宝。Super Idol 的笑容都没你的甜，8月9日的阳光都没你耀眼，热爱105度的你，滴滴青春的蒸馏水。最后当然也少不了屈臣氏饮用水的广告歌，由R4作词作曲演唱的《热爱105度的你》，虽然是由别人给唱火的，不过原唱确实也挺好听的。滴滴青春的蒸馏水。那么以上的广告歌里，你最爱哪一首呢？欢迎在视频底下留言告诉我。最后也不要忘了订阅、分享、按赞哦。我们下个影片见，拜拜。